媳妇把钱包给我，前面收费站了啊。哎呀妈呀，这可真是千里车流，万里坑包，大坑套小坑，小坑是水泡。你说就这破道还设个收费站，坑钱的道路是真他妈高呀，这时代真是进步了啊。哎，古代那人打劫时候咋喊的？咋喊的呀？此树是我栽，此路是我开，要想从此过留下买路财。经过千年的文明洗礼，人们也进步了，现在都不喊了，非常温柔客气的告诉你，前方500米收费站，请减速慢行，谁敢不给呀？嘿，那可不，江山如此多娇，到处逼你掏腰包，生容易活容易，生活是真他妈不容易。现在啥叫生活？就是一边干活一边受气，车你买得起，油你加不起，路你走得起，费你交不起，孩子生得起就是养不起，学你上得起，课你补不起，病你看不起，房你买不起，婚你结不起，爱情伤不起，良心对不起呀、啊、这是。哎呀，啥也别说了，咱俩现在能活着就已经很了不起了。走了，哎呀，就剩一把了。你早晚得死这手机上，吃饭也玩，睡觉也玩，这家厕所都赶上你包房了。开车屁大功夫你也玩，你可真是一机在手，天长地久，机要离手，魂儿都没有。天天往床上一躺，就知道玩你这破手机，你都粘床上了，还跟我俩天天嘀咕啊，我虚的都要报废了，还张罗要健身，天天往床上一躺，跟虚窝似的，能不报废吗？我没给你洗过衣服啊。闭上你那坑行不行？你这一辈子就帮我洗过一回床单，夸夸使劲怼，怼的一地全是水呀、啊。哎呀，我没。你做过饭吗？别说话了行不行，我都赶上你御用厨师了，饭我先焖上，土豆打好皮，要丝切丝，要片切片，葱花切好了放面板上，围裙给你扎好了，提了个麻布给你屁股后边擦都擦不干净呀。你做一顿饭那厨房都赶上二战现场了啊，满目疮痍，一片狼藉，那咋地了？上一辈子我踩地雷了，这一辈子把你给踩出来了，快走吧，我气得都快来事儿了。我操，那你不咋说，走走走走。我说你可真是越来越不要脸了啊，我不让你给我打电话，你可倒好给110打电话，110给我打电话说让我来接你，你可真有面子呀，回头好好谢谢人家警察叔叔啊。我给你打电话你不接呀？别给我俩整那没有用的，又跟谁喝的？就我那三个朋友。我告诉你多少回了，别和你那三个朋友喝酒，你咋就不听呢？那啥情况你心里没个逼数吗？一个脑血栓前兆，两个高血压，在跟你喝酒之前恨不得先扎针吃药，完了再给你俩推杯换盏。你说你要真把他们仨喝走了，那孤儿寡母过来找我要人，我咋说啊？我就跟人家说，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，常在酒桌坐，早日登极乐，这事儿别找我，白酒惹的祸，我求求你了，别跟他们仨喝了，就当放他们一马行吗？跟哥们喝的让你至于吗？你别给我提你那帮哥们儿，你们可真是鱼找鱼，虾找虾，骑着乌龟找王八。一他妈说喝酒的时候称兄道弟，一他妈说买单的时候集体倒闭啊！人家都说了，兄弟，你赢了我陪你君临天下，你输了我陪你东山再起。你那帮哥们儿可倒好，你赢了我陪你花天酒地，你输了我去你妈的啊！一说借钱他说没有，一说打架他先溜走，一不小心哪天就把你媳妇给搂了。人家都说了，朋友妻不可欺。你那帮哥们儿呢啊？朋友妻他毫不客气。他们叫我、啊、他们叫你，他们叫你就去呀，一天天你借俩腿你就得往外跑，你一天天做梦你流哈喇子，你尿你都乐出来了。你说你们聊天你们能不能聊点别的啊？不是他们家老娘们屁股大，就别人家老娘们胸大，别人家老娘们那么好啊？那不喝多了吗？喝多了，喝多了还是酒后吐真言呀？你自己一天天心里什么样你没个逼数吗？你自己那一亩三分地你都弄不过来，你去别人家开荒去了？